最近有学生问我说：“教练，早餐到底要吃什么才可以瘦下来啊？”更有人惊讶的说：“他为了要减肥，早餐店都只敢点荷包蛋或者是里脊肉蛋吐司，还特别跟老板说不要加美乃滋。”结果拍照记录热量的时候，才发现，哇，这样一份早餐的脂肪竟然占了一整天总热量的一半以上。那你是不是也有这样的经验呢？觉得自己已经吃得很干净了，但是体重计上的数字就是不动如山，好像卡住了，完全瘦不下来。那问题到底是出在哪里呢？早餐是我们一天非常重要的一餐，但同时它也可能是最多热量陷阱的一餐，因为台湾的早餐店真的是琳琅满目，可是地雷四伏。今天我要带你破解早餐店的热量陷阱，并且给你5个真正可以帮助你减脂的聪明早餐选择。那减脂早餐的核心就是高蛋白、优质的碳水，还有不必要的油脂。接下来的5个选择是我最常推荐给学生的，他们大部分在便利商店或者是早餐店都可以轻易的取得。第一个是无糖优格，如果你可以买到希腊优格也 OK， 它是一个非常好的蛋白质来源，而且它含有益生菌，对肠道的健康有益。一份100克的无糖希腊优格大约有10克的蛋白质，而且热量通常不到100大卡。你可以在便利商店或者是超市买到。那如果你觉得单吃实在太无聊、太不喜欢了，你就可以自己加一点水果啊、莓果或者是几颗坚果。但是你一定要选择无糖的，因为那些有调味的含糖优格绝对会让你的努力付诸流水。再来第2个是我们最容易取得的蛋白质来源，鸡蛋。鸡蛋一颗水煮蛋或者是茶叶蛋就含有6到7克的优质蛋白质，热量大约70到80大卡，而且它提供了完整的必需氨基酸，营养价值非常高。它可以非常有效的帮助你在减脂的时候保留住肌肉量，让你瘦出紧实苗条的臀腿线条。那相较于用大量油去煎的早餐店荷包蛋，水煮啊或者是茶叶蛋可以让你在摄取蛋白质的时候避免不必要的脂肪。再来第3个，你可能会想说，早餐一定要配饮料啊？没错，无糖豆浆就是非常好的选择。一杯400cc 的无糖豆浆大约可以提供13到14克的植物性蛋白质，对于有乳糖不耐症或者是想要变换口味的人来说，这个是牛奶之外非常好的替代品。同样的原则，尽量选择无糖的，不要选择米浆或者是调味乳，它们的糖分跟热量远超你的想象。在第4个是优质碳水化合物的代表，烤地瓜。现在几乎每一间便利商店都可以买到现成的烤地瓜，非常的方便，而且它富含膳食纤维，而且升糖指数 GI 值也比较低，可以提供你稳定的能量，还有比较长的饱足感。那如果你的饱足感比较高，吃的比较饱，就可以让你比较不容易吃零食。再来第5个，如果你真的只能选择早餐店的话，那你就要有一个心理准备，就是早餐店的食物脂肪一定会比较高。这个时候你一整天蛋白质、碳水还有脂肪可以摄取的比例就要稍微的去做变换。例如说，你一整天可以吃100克的蛋白质、150克的碳水，还有50克的脂肪。如果你在早餐店吃了一份蛋饼加奶茶，可能就已经摄取了30克的脂肪。那之后你午餐跟晚餐就要吃比较低脂肪的东西，例如说你可能会中午吃鸡腿便当，那你就要改成鸡胸便当，或者是选清蒸鲷鱼等等，让一整天下来的脂肪不会爆表，不然这样会很容易变胖。这就是为什么我一直强调，减脂不是单看一餐，而是要看你一整天的总摄取量。学会这个弹性调整的技巧，你就可以在享受美食还有维持身材之间找到平衡点。那现在我要特别点出几个早餐店的热量炸弹，请你一定要避开。第一个是铁板面，它铁板面的面条通常是油面去做的，它是热量非常高的面条，而且再加酱料，还有用油去煎炒，一份热量可能就超过500大卡，而且营养价值非常低。在第2个，加工肉品绝对不要点什么火腿啊、热狗啊、肉松之类的，偶尔可以，但不要每天都来，
因为这些不是真正的肉，它们是高脂肪高钠的混合物，对于你的身体没有任何的好处。第三个，隐藏的油脂跟糖，例如说涂在吐司上的透明美乃滋或者是乳马林，总会三明治里面的奶油啊、美乃滋、葱抓饼、烧饼里面的酥油，这些都是让你在不知不觉中吃下大量热量的元凶。这里有3种不同的搭配你可以选择。如果你赶时间的话，你可以赶快选择1盒无糖优格、2颗鸡蛋，还有1杯无糖豆浆。这样子搭配下来，蛋白质就可以轻松的超过30公克，热量也不会很高，而且5分钟就可以解决。再来是在早餐店的组合，你可以点无糖豆浆或者是全麦的吐司夹蛋，记得不要加酱料或者是美乃滋，这样就会有优质的蛋白质跟碳水，可以提供一整个上午的能量。那如果你当天活动量比较大的话，你就可以选择烤地瓜、无糖豆浆，再加上茶叶蛋，这样的组合饱足感会非常的重，这样子可以让你到中午都会觉得精神满满，而且不会有饿的感觉。可是我必须跟你说，减脂最终还是要回归到你可不可以坚持下去。例如说我刚刚给你的那3个组合，也许你完全不喜欢，坚持了1个礼拜之后就放弃了，或者是你可能真的很喜欢吃培根，一定要吃到培根，那你就是控制好你的油脂跟热量的摄取就可以了。所以你在减脂的时候，只需要知道减脂的原则，然后剩下的你自己就去做搭配，看你喜欢吃什么，然后怎么坚持运动，这样子其实才是减脂最有效的方法。那我把更多如何瘦出紧实苗条身材的方法，都放在我的30天瘦3公斤减肥电子报里面了。在这一份电子报里面，你会学到如何设计一整天的饮食计划，让你不用挨饿，也可以稳定的减脂；怎么健身才可以瘦出臀腿线条，让你在最短的时间内看到成果；如何突破减肥平台期，持续的进步；还有更多学生成功的案例，还有实战技巧。那我知道，听到要订阅电子报，你可能会想说，我不想要我的信箱被垃圾邮件给塞爆。这一点你完全可以放心。这份电子报不是每天发送的那种广告信件，而是真的帮你系统化整理最重要的减脂观念还有技巧。那我保证只会有最精华的内容，绝对都是干货。再来，你可能会想说，这些资讯网络上随便找都有吧？没错，网络上的资讯确实很多，可是也很杂乱，甚至很多是错的。那在这一份电子报里面，我会用我多年担任教练的经验，帮你过滤整理，给你一套真正有效，而且我学生犯过的错，我也把它整理出来，可以让你去执行的系统化的方法，让你可以少走很多的歪路。再来，你可能会想说我根本没时间看呢，每天都这么忙了。这个其实我可以理解，因为每个人的事情其实都很多。那这一份电子报，我把它设计成可以在5分钟之内看完的格式，用最精简的文字跟图表，让你可以快速的掌握重点。你可以在通勤、午休或者是任何零碎的时间轻松的阅读，立刻就可以用在你的减脂训练里面。那这一份电子报是我给那些真正下定决心想要改变自己的学生的礼物，它是完全免费的，而且你可以随时取消。那我是真心希望它可以帮助你在减脂的路上，让你可以有效的达成目标。那你要记得，你的每一个选择都会决定你身材的样子。所以从明天开始，就试着用这5个聪明选择取代你原本的早餐习惯吧。减脂的成功，我认为其实就藏在这些日常的微小改变还有细节里面。那如果你想要更完整、更系统化的减脂方法，现在就点击影片描述栏的连结，订阅我的30天瘦3公斤减肥电子报吧。我们下支影片再见，拜拜。